我正在车里边吃水果看电视剧呢，这突然之间下暴雨了，今天这雨下的挺急呀，刚才还大晴天呢，快点消消，打雷了。这是今天的午饭，烧茄子，还有米饭，桃子，在这边等个快递，今天有一个快递。这两天网购了，买了好多东西，得在这边待两天。下下雨挺好，凉快，不然这两天太热了。车门一关，舒舒服服的哈，真好啊！在小车里边，看车里温度多少，30度。下雨之前我看了一下，34度。这刚一下雨就降了4度，正好，凉快。躺床上看电影吧，不坐这儿了。小小在这儿呢。一会儿4、5点有个快递要接，买了一个遮阳伞，因为我这个伞是雨伞，正常的普通雨伞，它不遮阳，就是不能挡那个紫外线嘛，又买了一个遮阳伞，这样的话好一点。这小日子，听那雨声，下大了。然后今天中午我去那个加油站给我的水箱加了点水，看一下，水位在这儿呢，水位在这儿，基本是满的，所以现在有水有电不怕。下雨下去吧，虽然下雨，但是还是有点闷呢，把这个窗户稍微开一点点。开个缝就行，不漏雨，透透气。好，现在收拾完毕，看电影了，把灯关了。关羽如意虎，明公看电视剧喽。得意虎，何恨之有啊？雨伞到了，昨天买的，今天就到了，好快。但是这个雨伞花了，运费就花了8块钱。快的话有运费啊，看一下这个雨伞，材料好像是不一样啊，应该是防晒。你看这上面写着50加，我那个防晒霜就是也是50加的，应该是防晒的，有涂层。看一下质量还可以，这里边带涂层的。这把雨伞花了40多，这一下雨以后，鸟语花香的，听。好多鸟叫，这东西果然一分钱一分货呀。这个40多，我这个是9块9包邮的，差好多啊！买一个这个能买4个这个。现在是下午4点半，今天在这边继续露营，明天大概有4、5个快递要接，后天还有2个快递。今天的晚饭，一个汉堡，茄盒。还有这个大鸡排，这就够了。小小今天白天没吃狗粮，可能是因为昨天喂它那个香肠拌饭吧，它吃馋了。不吃的话就让它饿一天吧，不能喂它这个人吃的，人吃的这个太咸了。尝一口。馋了，肯定是曹英派出求救的信使。不吃狗粮，你饿着吧啊！火速追上，看小美女，安静的小美女在这，可乖了这家伙。你看，干嘛呢？哎呦！现在是晚上的10点多，这边街道上已经没有人了。看，现在还在下雨。而且今天挺冷的，街道空无一人哈，还是我的小车里边温暖啊。看着电视剧，一会儿洗漱，准备躺床上锻炼一下，一边看电视剧一边做俯卧撑。现在车里边是25度，还可以。